刚去商场挑电器，旁边没有紧跟不舍推销话术，一套接一套的导购员，取而代之的是一个温和的 AI。AI 导购上线2周，吸引3万人，92%顾客直呼比真人销售更轻松。这是最近发生在日本山田电机零售店里的真实一幕。不少人甚至觉得跟 AI 聊天买家电，比面对真人销售时那种局促和压力要舒服得多。2026年7月30日，官方披露了这套系统的技术细节。开发它的公司叫 Avatary， 是从全日空集团，也就是 AA Holdings 分拆出来的 AI 客服团队。他们一直推崇一个叫 One Intelligence 的核心理念，说白了就是把多智能体和人类智能编排在一起，帮企业做智能化转型。这次他们联合日本零售巨头山田控股，在旗下的山田电机门店里搞了场实测。传统零售店一到深夜，商场关门，销售下班，大批在夜里想买东西的顾客只能对着冷冰冰的网页参数发呆。山田电机这次偏偏在非营业时间放出了这个 AI 智能体，顾客通过多模态终端，在深夜2点也能和店里的虚拟专家聊得火热。这直接把原本流失的深夜匿名流量变成了实打实的消费线索。做客服机器人太死板，只会傻傻的等关键词，根本没法引导下单。很多做过智能客服的同行都有这个共鸣。以前的语音方案基本上是把语音识别、大模型思考、语音合成强行拼在一起，只要中间有一个环节慢了，整个对话就会卡壳2-3秒，体验极其糟糕。这玩意儿延迟到底有多低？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它基本降到了毫秒级别。因为这次开发用的是 OpenAI 的 GPT Real-Time 模型，它不需要在中间环节把语音转成文字再转回去，而是直接端到端处理音频流。顾客说话时甚至可以直接打断它，就像在和真人打电话一样自然。现在的 AI 导购早已不是被动回答，而是能主动追问，引导消费。就这一步，对比传统聊天机器人，该智能体不再依赖固定关键词触发。如果顾客随口说一句我想给客厅买个制冷设备，但空间很挤，它不会像傻子一样去搜冰箱或者空调这2个词，它会主动追问你家客厅大概几平米，平时几口人吃饭，从而锁定最合适的型号。这种丝滑交互的背后，得益于多模态单模型的底层机制。在 GPT Real-Time 的框架里，语音、文本，甚至是摄像头捕捉的画面都在同一个高维空间里融合。它不用在后台做复杂的跨服务转译，直接在模型内部完成了对用户情绪和意图的理解。这东西推荐错了谁负责？对商家来说， AI 绝对不能满口跑火车。为此 Avatary 在后台接入了山田电机的商品数据库，通过检索增强生成技术，也就是 RAG 进行约束。 AI 在跟顾客聊天的同时，后台已经实时比对完库存和参数，确保报错率降到最低。不过全天候挂着实时语音 API， 那账单数字可是非常惊人的。为此，开发团队给提示词做了极度苛刻的结构化设计，过滤掉无用的废话，尽量减少往返的 token 数量，降本才是大范围落地的硬道理。没别的，外部调研也给出了一个有趣的消费心理。很多人在实体店买电器，最怕店员死缠烂打的推荐高价款，或者反复推销保修期。而在 AI 面前，消费者能毫无压力地吐露自己的真实预算，甚至敢直接说我就是想要最便宜的那款。这种零压力的环境反而激活了大量以前被推销焦虑劝退的长尾订单。在老龄化程度严重、实体店招人越来越难的背景下，这套方案指明了一条新路。它不仅帮商家顶班，更是在重构零售的供给方式。如果你是重度依赖线下导购的快销或家电品牌，这波技术迭代必须跟进。个人开发者和轻资产电商则可以先不追，它的重资产运营成本并不算低。要想把这套东西跑通，第一步不是买设备，而是把你们店里最厉害的销售话术整理出来。
你需要把这些金牌经验提炼成大模型能听懂的提示词结构和检索数据库。只有把行业经验变成算法的护栏， AI 才能在合适的时机主动追问，而不是一开口就露馅儿。零售业的交互接口正在发生根本性的变化，未来的 AI 导购不会再像死板的说明书一样，等着你输入关键词去搜，它会变成一个比你更懂你家客厅的专业顾问，在深夜和清晨安静地等待着每一次自然流露的消费冲动。